是有一点像的哈。哦，往回走了。哎，我前面没有人了，前面有人哦。这个要走回头路了啊。前面有人在前面吗？没有，我们第一个。好了，这回要走回头路啊，不要往前面走了，就回去了啊。他们过来了吗？过来了。看一下那个蜗牛，蜗牛，蜗牛。嘿，挥手。挥手啊！哎，我们过来呀。太远了。不会拉进去。雪都照到了没？哎，哪里？那边。好吗？哎，你快点下来，我们要往回走了。后面还两个。两个摄影师想吧。把跟牛拍一拍吧。近了。小心哦，那个。哎，这特别很像。他说像。哦，对，这就像一个。它尾巴在哪？那头在哪？尾巴就不能太较真了。它是这样，就是说，哎，你看这个上脉了吗？就像一个那个牛的脊背。看到吗？整个牛的身子是这座山体，然后沿着往下的看，然后这个比较宽的接近河水这个地方是牛的头部，对，然后它像趴着喝水，然后看那个水里边那被雪盖住的那两个石头是对着的，牛的蹄子，就是那个蹄子是特别像的，蹄子像，对，是吧？对，就像趴着喝水的牛，这个是牛的头，对，这牛头，它趴着喝水，那牛的头两个鼻子，都这样子看，这样过来像牛。那什么牛背？牛背这上面的背。啊，你请那边帮我们照相这个。所以你要拍宽的。来，丽姐帮我们照啊。好，这个方向一张啊。对，这个。那是牛的头。对，你要到那边，到教堂旁边。是。在教堂旁边。对，这个是它的头趴下来喝水。你是要看山，不是看水。看整个山是属于一个牛的形。